北捷运市政府站旁边这一栋一二层楼的金店面，原本是由中国最大的钟表零售集团亨德利的旗舰店，而如今在空置一年之后呢，委托由商众卖出。门口贴着暂停营业公告，玻璃窗还有喷漆痕迹。2016年，中资亨德利豪宅4.8亿买进这栋忠孝101共173坪店面，拆算一楼每坪高达430万元，当时创下附近最高价。但近年因为港澳业绩大亏，去年亨德利营收大减50%，加上前年的亏损金额共超过人民币7亿元，只好出售金店面换现金。忠孝东路5段市府站这边哦，一般的这个店面租金行情最高可以到6000块左右。以目前来看哦，这个租金在往下走的修正过程当中，的确短期要期待它有比较大的这个增值空间，或者是跟过去有比较明显的价差是比较辛苦的。不止市府商圈店面行情没起色，第三季北市三大商圈租金往下探，空置率也持续攀升。西门商圈在指标店家肯德基和新据点接力撤出之后，整体空置率高达2.2%，忠孝商圈也攀高到1.5%。那零售商都会担心说，疫情的反复升温的话，对于它的营业额这个部分可能会带来严重的冲击。那目前其实，在台湾的这个旅客部分，我们还是有实行这个隔离检疫的情况。那所以对于这些零售品牌，他们实际要来进行展店这件事情，是速度会有所放缓的。疫情趋缓，有品牌卖金店面换现金，而实体商圈店家虽然迎来复苏人流，但在景气还没完全恢复前，还是得步步为营。三立新闻苏云宽、林孟山台北报道。